学校门口买的小微波炉、围兜、袖套，现在的小孩子过家家都这么大阵仗了吗？竟然真的可以加热，还能煎鸡蛋，厨艺已经要从小孩子抓起了吗？加一个蛋就可以了。更有丰富的厨具，蒸锅、盆子、汤锅、碟子、隔热手套、铲子、打蛋器、捞勺、汤勺、筷子、小砧板，这也太丰富了吧！真是应有尽有，玩法多样。